嗨，大家好，我们今天要来介绍一下 Lexis 的一些踏板控制的调整。我觉得我目前用这个样子蛮不错的， Lexis 它真的是有很多很方便然后很好操作啊，很多样性的一个地方，然后今天想来介绍一下。首先 Lexis 本身它里面每一个群组每一个组别里面，我们讲 Bank，它就会有 ABC 三个选项可以去储存你的音色。 OK， 所以我们可以看到现在是 35CBABC 这样，那如果再往上切就会变成 34C， 然后再往上切就变 36A， 所以等于说我每一个 bank 里面都会有三个音色可以去储存。接着它这里面还有一个非常好用的功能，我们叫 snapshot， 它其实就是一个快闪储存的一个记忆方式，它就可以在 35A 同一个群组的组别里面去储存三个不一样的参数设定，所以也就是说我可以去储存，你看这边跳到2，这边跳到3，然后在这些切换的过程中，等于说我在同一个组别里面还可以去控制哪一些声音的某个参数要变动变成怎么样，还有三个储存点可以储存，等于 35A 我就有三个音色可以去储存的它的变化，然后我再切到 35B 的话，它也有三个音色可以去做变化。所以我的想法其实很简单，就是我要有一个踏板可以控制我的 bank 的上下操作，然后也要留有一个踏板可以去控制 snapshot， 这样子这两种好用的参数功能我就都可以切换到。所以我额外买了一个这个 Boss 的 FS7 去做一个外接的踏板，然后去控制我的上下的 bank， 然后接着我把这两个去设定 snapshot 上下切换。所以你看现在在 step 1， 我往上这一个按下去它就会变成 step 2， 再往上切就变成 snap 3， 这样那我这个就是往下它就会变成2，它就变成1。所以这样子我不只可以去切换我的 bank， 我还可以去切换我 bank 里面的这个 snapshot。 然后这一个还特别把它保留出来要干嘛，就是因为我们都知道有的时候我们会有 delay 啊，或者是 reverb 或者是其他一些效果，它有可能会有速度上面的需求，每一首歌都会有不同的速度要去做调整，时间要去做调整，那这时候这一个钮我把它做成 tap tempo 的控制的话，它就会是一个很方便的一个效果，然后按久了它还可以是调音器。所以这个状态就是我觉得非常值得推荐给大家的一个状态。你只要额外去买这一个踏板，它也不会很大，但是这个踏板就可以让你控制上下的 bank 的选择，然后这边两个钮就可以流出来去做 snapshot 切换，然后你还保留一个可以去做 tap tempo 甚至 tuner 的使用。那这个是我觉得 Lexis 现在如果是这个状态下去做操作，然后储存你的音色的话，会是一个非常非常方便非常好用的一个状态，所以想推荐给大家。我突然想到了一个东西，就是这个其实蛮智障的，对，就是你来看这个，就是我昨天在试这一台的时候，因为其实我也没用过啦，然后它是接这边这一个有一个 expression pedal 或是一个 full switch 的一个切换，那它这一台本身啊，它不接电也可以使用，可是你在使用它的时候，如果你是没接电的状态，你看哦，它就会一直跳，所以你只要接电它就不会了， OK 吗？对，反正 anyway 就是你不接电的话它会一直跳，我是发现了这个状态啦，你有没有，你不管切上切下它就会一直跳，然后你接电就没事了这样，所以你就记得接电。然后我昨天很白痴的事情是我接电了以后我这个电源线没插，然后我就想说怎么一直弄不好，对，所以 anyway 就是你看你只要接电了它就可以正常了。如果想要听任何的主题，或者是有任何的疑问，都欢迎留言告诉我，或许我都能为你们解答。那记得留言、订阅、按赞、加分享，我们下次见，拜拜。